接巴下来看下人嘅专题报道，传统嘅编钟礼俗，佢农村唔过也个复杂噃。现代呢，只系简单加个多位，以为系同传统完全冇共样，各家嘅唔过也嘅方式也个多位。同时，大家个有环保意识咯，像也嘅海钟，还个书中也的环保嘅钟礼，也常常有人为了采用。所以，安尼也是传出讲，有家属呢提几项海钟过后。因为也个抢命路唔低，而去奈瓜子诶，感觉讲当初唔应该安尼做喎。或者如年里主管机关提出行现代嘅上种礼俗，应该要考虑到用年当时的本家属对一个伊人的亲戚是得来表态追思。当年球浪222呼求政府加速几千上人，都会准备3世，冇就喺在时数过一道。对全台湾各地转到家乡来挂烧，为繁衍罗祖公嘅恩德。我哋要實際上係祖先來講，我本後輩啲當時祖先來台灣嘅艱苦，韓國勉勵後輩提起家去同心協力團結。唔過同到老一輩未發現，佢見近來竟然看到大家做傳統嘅樂禮來拜祖先。廿多年來，台灣嘅變種形式已經有動態變化。不過其實改變呢，唔單像係掛子聽聽。像這葬法的部分哦，以前是有的以前都沒土葬，你要蓋成火葬，賣有撒葬，賣有植存，哦，賣有海葬，所以葬的方式嘛輕陡。我們撒葬是我們把它規劃在這個圓環裡面區塊裡面。我們撒葬是它只是說把這個底層泥土哦。稍微不是不用挖得很深，稍微拨开来哈，它把它撒到上面，然後再泥土再把它覆蓋上去這樣，因為你沒有再覆蓋上去哦，一撒馬上會風大就飛走了，沒什麼。台人初從經營市區，上種人士也無看天那種，大家成後態勢以為下拿到先測。中南鎮對10年前就開始推行撒種、書法種，冇做係別種，亦都多用種法。也係苗栗人士為推行環保種鄉鎮。環保種的優勢就是它也可以用一小塊的區域的一個土地哦，它可以循環使用。啊，納骨堂它就沒辦法循環使用。納骨堂它就是一個建築物，一個箱體在那邊，它沒辦法重複利用有效重複利用的土地的墓地的資源這樣。土地做得循環重複來用，減少當到建造成本。係按多年來，內政府希望推行環保種嘅主要原因。不過，好在上因為外改變民眾嘅觀念，行外相關嘅配套措施來配合，政府會加油到位。我們的學生參加北桃的這個聯合海葬這樣的一個活動，那可是他們反映到的，就是說第二年他們就覺得說，他們沒有感覺好像說往生者已經走了。但是第2年、第3年，他們就好像沒有一個東西能夠再繼續追思。所以啟動環保這樣的設計，第一個像給它船隻，都沒舊有的漁船是其他拿來用。其實應該去設計適合海葬的該船，該船隻而設計過，然後給它儀式可能嘛冇共用，包括有啲人是海葬體咧，佢要上佢也去那位拜。無斷比殺，無做風水，無留名聲，喺當道政策環保種嘅民眾追求嘅上不帶來，下不帶去。唔過當道黃成在無家人，還係無法度表下對無家人嘅聲音。內政府民政事務站方就一類線上追思名額，後半黃成在無家人上到家到就來也名額不困難，安尼家到將會安心。當道事件其實人要保存的係一種情感的流動，然後一種文化嘅精神，可以講我對親人的懷念。也許透過儀式，也許透過某一種書寫的方式，可是給達到的目的就會講，我就是在對我家人、好親人已走開的這親人，我達到自我有一種安慰或者是撫慰，我也達到我盡我一個心意來懷念他。用這一個生命來影響其他更多的生命。廿多年變種禮俗已經建立簡單又似方便，對傳統文化有係動態影響。當到當現代做法，一多年還難接受。不過對學者來看，認定到兩腳一寸，披公條模仿，是為黃生者安心去，還傳言也不用下掛掉。
其实就是一定好的方式。客家新闻已经有成咗，为你报道。